爸爸早上去上班，江江自己在家没人管，在垫子里来回旋转，玩累了就趴在垫子边沿，想想还能把啥干，等着干饭。距离下饭还得有好一会，溜达2圈先暖暖胃，吃饭前再抬个腿，一会高低得喝2杯，想想就很美味。时间差不多12点半，做好准备动作，干完饭，酒足饭饱后是真舒坦，露个肚皮，举着小手，生活赛神仙，用力蹬蹬腿，还能继续往沙发里陷，快乐无边。睡了一会又开始发呆，推断主人应该是快要回来，把位置换到了小垫子上，这里更靠近窗外，继续等待。妈妈终于回来了，但是为啥非要在我垫子这里扫地？我看见这玩意就来气。妈妈终于累了，我也可以休息了。这一天给我整的这个疲惫，换个姿势，必须和主人同一方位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。